记录美好生活，美好的生活从读卡开始。今天来研究这个卡AMD， 我这个卡看着好新啊 ！AMD 的什么卡呀，这么新？2X560，560还有这么新的卡吗？这又是一张不正经的卡，我感觉560还有这么新的呀，肯定是翻新的。看一下这个兄弟留的纸条啊，老吴你好。哇，兄弟，这个字写的好漂亮啊！看了你的视频以后，从闲鱼上花160买了一个 2X560显卡，卡主说花屏时好时坏，时好时坏就不好整呢。好的时候跑分15万，无拆无修，买回来测试，确实如此。进 BIOS 的时候显示竖杠，判断 A0 显存有问题。从网上买了显存，在自己家换上，仍然花屏，并且显存的供电好像不是原来的对地值40，而变成了4。哦，他换了之后变成了4，难道焊短路了？但仍能点亮进系统，请你维修拍成视频发抖音，谢谢。OK， 不客气不客气啊。要是又是一个爱学习的自学修显卡的兄弟啊，哦，但是他换过显存了，这兄弟是想看我翻车吗？他换的显存也没好啊。像这种情况的话，要么就是显存买的不行，换上去没好，要么就是没焊好，要么就是他换的显存位置不对，还有一种可能嘛，就是核心坏了，就这几种可能。但是像这么老的卡，而且还是翻新卡，翻车的可能性是很大的，这种卡，哎，管它嘞，既拍之则安之，咱们开整吧，哎，直接给它测一下，看一下是不是，看一下那个显存换的有没有好啊，看它是不是那个症状哦，哎 ，OK， 来，打火应该是能显示的，它做花屏的话应该是可以显示的，99，哦，花屏啊，花成这个样子啊，点斜杠560。咦，直接就没了，这也不对啊，都显示了，怎么会抓不到显卡嘞？难道不是560吗？那这上面贴的是560啊，果然是一张不正经的卡呀，咱们试一下，等一下再试一下，点斜杠560，不行，抓取不到，你看1秒钟都直接就没抓取到核心，那再试一下，给它，反正这种。怎么看着像580一样的？算了，先挨着试上去吧。点斜杠570，哎，可以测了，果然是一张不正经的卡，应该是570，不是560。它上面贴的，它直接后面贴的标都是贴的560。OK，A0 A1 报错啊 ，A0 A1 就是最下面的，反正最开始的2颗显存 ，A0 和 A1， 先从 A0 开始干 ，A0 它干过了。先把 A0 再干一下，看它是不是没焊好还是什么原因，然后再来看，如果 A0 搞了之后还不行，那么就把 A1 搞一下。他说他买的是全新的显存呀，干显存还是比较轻松的，比找电路要容易一点。反正目标比较明确嘛，就是干活，就是考技术，就是手工活，修电路比较难一点。来，开。哦，果然是一个爱研究的兄弟，真的是干过的，连焊油都没有清理。这兄弟的家伙是还是挺齐全的嘞，连显存都已经开始干显存了嘛，这个技术还是可以的呀。OK， 温度已经到位了，咱们给它薅下来，看一下是不是这个显存的问题啊。OK， 已经松了，可以拿下来了。哎呀，完了，这个卡没完了，哎呀。他怪不得会那个，他把焊盘都干坏了呀！哎呀，这个焊盘，你说掉1-2个我给你补起来，你这掉了多少个呀？1、2、3、4、5、6、7、8、9、10、11、12、34、15、16、17、18，掉了差不多20个焊点啊！这怎么搞啊？搞不了！你这个补的话，我跟你怎么会干成这个样子啊？哎呀，所以说自学还是有风险的呀，兄弟。看来咱们2个人虽然都是自学，但是我从来没干成这个样子过，看得见吗，兄弟们？他把焊盘直接干废了，我就感觉要翻车嘛，还真的翻车了。本来我还以为是他没焊好，直接就废掉了呀。像这种卡，
这种低端卡它又不是像那种30系的可以屏蔽显存通道，这种低端卡是屏蔽不了显存通道的。OK 啊，这个卡咱们就给它装回去啊，这个就没办法了。我跟那个兄弟问了一下他说是他自己当时拆那个显存的时候老是吹不下来，他就撬下来，一边吹一边撬的，所以把这个焊盘给撬坏了。哎呀，所以说搞这个东西还是得学啊。如果说没有任何基础的话，你去干的话，你说你干这个东西干坏一个就是还好，这个卡低端卡哦，不怎么值錢哦。你如果干坏的是30系的，那就值钱了，那就亏大了。所以说还是我还是感觉我还是挺有天分的，嘿嘿，我没有干成这样子过。OK， 下一位。OK， 接下来研究这个卡啊，这个是根深的G魂 GTX960 4G。OK， 看一下这个卡是什么问题啊？它这个是有纸条的。吴老师，哎，又叫我老师，哎，哪里好意思啊？这个显卡之前是能安装上驱动，不挂机能正常使用，关机或者重启后经常会没驱动，黑屏。后来一段时间没去管它，前段时间拿出来试机，发现点不亮了。看一下是什么问题，是否能维修？期待这个卡能给我作为视频的素材。OK， 谢谢兄弟的支持啊！目前是黑屏，点不亮，不能正常使用。点不亮的话，就引起的原因就有很多了，但是它这个是放着点不亮的，不知道是不是因为氧化了的原因啊？那咱们还是按照国际惯例吧，还是先给它把个脉啊，看一下有没有短路的地方啊，因为它放了一段时间之后，它还上过机嘛，上过机有可能就也会造成短路的。咦，有点偏低。不过没关系啊，400左右嘛，反正317正常。再看一下这个3.3伏的403 ，OK 正常，820正常，801 OK 没问题。哦，这里也没短路哎，这里也没短路 ，OK。来看一下吧，看一下具体是什么问题。OK 啊，咱们还是给它上个机，看一下能不能点亮啊。99，哦，不行，直接就显卡已经报警了。哦，发现这里。它这个应该是影池的小弟吧，这里做的有一排那个测试孔，咱们直接在这里测试一下啊，看一下这个组织有没有是不是正常的。如果组织是正常的，咱们就看一下供电哦，刚才都忘了在上面看一下供电对不对。OK， 5伏的215， 1伏的123，这个是显存的吧？显存的有40、38 ，OK 没问题。再看一下核心，核心应该为0啊，哎呦，这个核心有可能挂了。核心的组织应该为0的，它这个核心组织这么大，这个卡核心组织这么大吗？啊，拆开看一下吧，拆开看一下。哦，先不用拆，直接量一下电压。哎 ，OK， 5伏对的，1伏的也是对的，显存 1.55 对的，核心 0.9 OK， 电压都不缺啊，电压都不缺。来拆开看一下了，来见识一下根深的960G魂呐，这名字起得好听，也不知道这个核心有没有被干过啊。哦，哎呀，它这个 BIOS 这里都没插线呢，哎呀，这怎么亮得起来嘛？这 BIOS 开关都被拔掉了，我说怎么会这样呢？来，哎呀，给它插上看一下，谁把这个线给拔了呀？难道他自己拆过吗？我把这个插上去，再来给它亮一下，看一下能不能点亮啊？这个都掉下来了，怎么会点得亮呢？要奇了怪了，谁把它拔了呀？他给你自己拆开研究过吧 ？OK， 来。打火，哎，这下就滴的一声就行了嘛。哦，还是不行哎，还是不行，一样的效果哎，还是报警3声，应该不是核心问题吧？这个卡看着好像应该不至于吧？不过这个它有这个 BIOS 开关，我有点怀疑是个开关问题，所以我想给它把这个线。把这个线给它剪掉，直接给它接在一起，两根线接在一起试一下啊，看一下能不能点亮。因为这个开关没什么用了，说实话啊，咱们直接给它剪掉吧，不要这个线了。咱把这个线剪掉之后，把两根线给它接在一起，我估计有可能是开关坏了，咱们直接给它两个短接在一起，看一下能不能亮啊。因为以前也修过这样的卡，都到最后就是开关问题。OK， 咱们就这样先给它扭在一起看一下。看一下能不能点亮啊！来吧，再来打火试一下。打火
决战时刻，能不能点亮就看你喽。哎呀 ，B2，咦，卡 B2 吗 ？OK， 刚才是红线跟白线，现在我换成白线跟绿线了。开，咦，开，看一下能不能点亮啊 ？B2， 还是 B2， 哎，点亮了，嘿嘿，哎呀，我以为还是 B2 的，点亮了 ，OK， 哎，赶快给它降一下温，点亮了，那真的是BIOS开关问题，我还以为这下如果再不亮的话，真的我就再换一个组合，还不行的话，我就只能去找问题了。OK， 看样子就是个BIOS开关问题啊，能点亮了就行。哎呀，嘿嘿嘿，不错，哎，又搞好一张啊！不过现在还没有测试，要测试完成了才算搞好。现在还不知道，现在只是能点亮。哎，吓我一跳，这个东西掉下来了。算了，给它把散热器装回去，还把那里给它焊死。OK， 嘿嘿，这样子就给它溶解到一起了。我看你怎么分开，然后再把这里给它拿个套管套一下。OK 啊，咱们就这样把它套起来，然后给它吹一下，把它缩在一起就行了，封在里面。OK 啊，就这样吧。虽然不是很完美，但是嘿，只要能正常用就行了啊。OK 啊，咱们给它再来点亮一下啊，看一下完美了没有？哎，吓我以为又卡在这里不动了嘞。OK， 点亮。来吧，进入测试环节。哦哟，高兴的太早了，它打驱动就花屏了，不行啊，打驱动花屏啊，这一下还没好。来吧，给它测试显存，看一下是不是有显存报错。高兴的太早喽，哎呦，本来还以为可以进入测试环节了，哎呀，点亮了还不行，还花屏又没办法。哎呀，它怎么又进入不了测试环节呢？我这扫显存也进去不了。这不正常啊！好不容易搞得亮了，它这还不行呢。算了，用那个极显来测试吧。哎呀，显存测试又 pass 了，它没有显存报错啊，这有点麻烦了。看一下118项能不能测？哎呀，核心坏了，真的是核心坏了。你看229啊，一般核心组织都是归0的，它那个核心组织都有9了。虽然说能点亮，但是还是核心问题。算了，进系统里面去看一下，用极显来看一下能不能认得到卡。OK 啊，咱们来从这个上面来看一下啊，看一下能不能认得到显卡啊。因为我测试显存它也没错，打驱动它又花屏，所以说这个没有别的办法了，只能在这个里面来看了。根本就认不到显卡呀，这里根本就认不到显卡，这卡就是核心问题了，没办法了。咱们这上面认不到，再给它这里直接用这个甜圈来给它烤一下，看一下能不能抓得到。因为它这个如果有独显的话，它甜圈上面就会显示，你看根本就没有独立显卡，直接这个就是核心显卡在烤机。哎呀，今天不是我的幸运日啊，两个卡都是吃灰的，哎，真的是无语啊。今天又没挣到钱喽，本来以为搞亮了就行了，结果搞亮了还是不行，你看根本就认不到核心，这就没招了呀。现在给它设置到独立显卡，它也是不认卡，像这种的话就是救不活了。因为它不缺供电，所有的都是正常的，核心组织又那么高，嘿，那你刚才为啥要亮一下子嘞？啊，这不是回光返照吗？现在连核心都认不到了，彻底挂了。没办法了，算了，这么老的卡核心坏了也很正常。哎呀，我还是给他刷个BIOS试一下吧，就当总结经验了，不管它了，死马当活马医吧。OK 啊，咱们要刷BIOS，先确定一下用的是哪个BIOS啊，要不然的话，等下刷到另外一个BIOS上面去了。这个没接触。OK， 这边这个红色的，啊，咱们就刷这边这个芯片。OK， 完成刷写。好，现在拿去点一下。如果还是不行的话，就放弃治疗了。打火，看一下能不能亮啊。现在是刷那个最正宗的BIOS。OK， 还是亮了，亮是亮了啊。
但是能不能打启动，能不能不花屏就不知道了啊。如果打启动不花屏的话，那就算是好了啊，就可以测试了。我刚才是不是看到花了一下？啊，不行，又没了，你看，直接就没了。本来想抢救它，没办法哦。我现在好不容易找到个匹配的BIOS，这个BIOS连它的显示接口有多少个都是匹配的，完全就不存在不匹配的问题。没招了，哎呀，算了，彻底的凉了。哎呀，我怎么就这么不甘心呢？哎，没办法，核心组织这么大，100%核心坏了，这个不用抢救了。哎，算了，今天又是吃灰的一天，翻车，哎，没办法了，算了，让它就这样回去吧，没办法喽。OK， 今天的维修到此结束，拜拜。